哦，日出刚好哎。哦，即便是柴油车也是狂冒烟了。太阳出来了。你摄影还拍照？好、哦，那我摄影，我要拍它整圈，你等下你就拍照，好不好？好。好。哦，太阳越来越大了，好处是比较不冷了。应该蛮快就会开回来。应该要过桥了。旁边就是，上面是70号公路。那要从停车场跟70号公路中间再开过去。哦，晚上来跟白天来感觉差很多，不一样的感觉。哦，车子来了。我、哦、还蛮长的。啊，太阳还没出来，桥还没有亮，可惜耶。进桥变黑影了，哎呀，真可惜。
好的。OK， 出发，发车结束。